帅哥哦，真的帅呢。对呀，对呀，帅哥。嗯，你还是适合。帅，对不对？适合这种短发型。对。嗯。哎，没鬼没有。不要留着像隔壁的令狗一样。哎，知道你蠢，是不是？帅哈。快点来，跳起来。王世锦到底。站起来。无啦，咱们怎么看？你咱们。哦哦哦哦。阿轩姐姐，阿轩姐姐不行。完了，好勇敢，好还好。不要哭，没有，没事，没事，嗯、没事，没事，没事啊，对对对，没事。没事没事，嗯，没事没事啊，没事没事。没事。姐姐，姐姐呢？姐姐，你在哪里？姐姐。啊，你来变奶油小生，好丑啊！还有六天，我来，来来来，阿老伴，来来，我真的，杰哥，杰哥，杰哥，杰总起来了，杰总，我们等一下唱完之后，他抓完之后，他好来来来，抓完之后，中区的时候有嘛，抽到对面就有一家，我来，阿哥，我跟你走起，老哥，你阿杰哥，阿杰，你真的好帅哦，你就像男生了，对呀，剪头发哦，对啊。大家见识我的新发型，嗯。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嗯。今天哎哎，行。哇哇哇！小公还没回来呢。那等阿公回来吗？好呀。爸爸不是在那个吗？近吗？没了。我去上面拿那个。你看这下能不能穿？妈咪一格就好了，一格就好了。从这边，老板。你开始吃睡面了，对，他大概都要十二了。我发现他们的size比较小，真的吗？所以一定要买十二到十八。好，轩姐姐，来，我们穿下看好吗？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我快放酒了，无啦，来去吃，来去做咩啊？一点啦，放酒一点啦。来来来来啦，阿母鸡来，坐坐坐坐坐。你先刀子，刀子给他一撕一下就好了哈，一下撕，一下撕哈。鸡蛋糕哦，好了，好棒棒，好了，可以了，可以。好来，金箔来，然后丢在地上开始抓钩了。快点，抓！哥哥快点，哥哥加油，爸爸加油一点。帅哥，他穿上好帅啊，真的是斯文的那个帅哥。有斯文路线。哎，你要在那边吃还是去那边吃？没有，我们就留在这里就好。那边有红包哦。阿福弟切一刀了吗？切了，切了。那大姨换你切一刀了。来来来，坐坐，你要坐哪一个？好，去了，好了，好了，去好了，好了。来，让自己坐。坐坐坐，哪一个？哪一个？你抓一个。哦。哎。屁股坐上了，也可以坐上了。坐很多了嘞，我也要来一个，来一个，来一个，哇哇，来一个，来一个，哎，有了有了，哦哦，来一个，大姐，阿仙阿仙，你等着，好，副业，还有你主业，快点副业。好，有第二个，第二个，来，先，第二个有吗？哦，第二个。医生耶！医生哦，哎呦。第二个。副业，副业。副业什么？还在抽。还在抽。还在抽。科学家耶！哇，算算算算，不错，科学家。哇，就是科学家背景的医生，对对对。哇，那这一个不要了，这很棒。再冲！其他三个是阿轩姐姐的了。好了好了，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
这样子哦。又变教授了。又变教授。教授级的医生嘛，同一系列嘛。以后要念书的啦，以后要念书的。好了，站起来的。现在三个都女的，好不好？哦，啊，现在那三个都是有钱的。总裁、董事长还有有钱人。那就是你啦，那你啦。你要不要喂猪，宝贝？不要了，那猪它吃太多了，那个猪的肚子好可怕。那个太贵了。现在看我一眼，萱萱。还有公鸡耶！公鸡不吃奶奶。看这边，行。阿轩，看爸爸这边。阿轩哥，轩。小兵，你那要拿高一点。可以了。轩轩，你要不要喂猪？啊，你喂猪，来看我，宝贝。轩轩，看我。再一次，轩轩看我，轩轩。你喂猪好好玩啊！它很会吃呢。对啊，它很认真的吃。认真哦。可它肚子好大喽。啊，轩它肚子很大怎么办？你看我一下，看猪有多大。看我好了，没了，走了，我们去喂鱼。我还没喂完。啊，现在看我，你刚刚眼睛闭起来。叫阿轩快点啊！安佩，你要喂啊？好了，他的脸呢？好，拍照。哦，这眼袋真的不要偷。好像不是一个地方，我里面丢给你，我拉走了，哎，被拉走了。
走，我们到那边喂。啊，再次给他喂，再次给他，不要被拉走了。可以可以，来，这边来喂。好，我们喂小的，好不好？来喂这只，看，这边，这边，看。拔河。他先拔树人家。哦，好大屁股没羊哦。你跟他商量啊。你跟他说，你说吃，你说你们吃慢一点。那等会妈拔去买草。这里有啊，这里有啊。不用了，这里够了啦。够了啦，够了啦。来，给你啊！好，来，见见，来，我来，一下给你们，我们去那边，我们去那边，来，阿勋输了，阿勋输了，哈哈哈哈哈！哦，Go Kitty。他那只羊好乖哦，敢吃葡萄。你拿来喂羊喂的了，小宝贝。等一下，我现在就被电了。放下来，交给你。李小宝贝，李小宝贝，看我，李小宝贝，拿手注意哦，不要被刮到啊！那芒草。哇，这是三米。你猪好美丽，看你看，好简单，好美丽。爸爸，你握它，它咬你的手。来，这些来拿着，这些拿。哎，看这里，那是什么啊？从那边照吧。大姨，从左边照。我照那三只小猪，不用照你女儿了，你女儿照那么多张了。你那个牙齿放开，你放开好了。这是干嘛？小猪吃的肚子圆滚滚的，它睡觉吗？好大、啊！你要拿高高杯，它喝不到啊，奶奶。哇，圆！哎，这个没关系啊，你给小猪吃喝了，宝贝。快点，把它喂一喂吗？该把它喂一喂，我们要走了。你要赶快弄草莓了，我们要去采草莓。Hello。是吧？这边。哎，等一下，这里有一只。阿轩姐姐，把它叫起来、啊。阿轩，那你来这两只小猪。他抓紧了，抓紧。小猪啊，小猪。两只。这两只小猪很会吃。这来了。你看每一只肚子都好圆。轩轩看我。他来了啦。轩轩。太高了。太帅了。你好职业。看那个肚子。小猪肚子烧得饱饱的。在地啊，那些在地啊，在地啊，爬起来嘞！我这好摸嘞！高一点，高一点。啊，先阿仙，妈有一只鸡啊，阿仙！阿仙，
样哎，你知道吗？它太粗了，你看。不要啊！我先可以好只只卖回家啦，一只就只啊，一只好只，好只啊。Decided to create a dream come true.
is why all the girls in town follow you. Just like me, they long to be close to you.
To be close to you.
that you were born. The angels got together and decided to create a dream come true. So they sprinkle moon dust in your hair, in your hair, and golden starlight in your eyes are blue. That is why all the girls in town follow you. Just like me, they long to be close to you.
close to you.